大约乡亲啊，明仔暗就是跨年暝咯。今仔日冷空气嘛来到热热，透早上低温伫个南投12度2，讲一直到元旦，拢是这款冷冷凉凉的天气。尤其是伫个跨年暝，北台湾的低温会落降到11度，中南部14、5度。乡亲若要出门去跨年，都爱穿好烧。若要看元旦第一道的曙光，讲桃园以南看到的几率较悬。若要看今年最后一届的日头落山，明仔载尾暗仔5点25分，伫个台南七股。规景外套包条条，今日冷空气报道透早上低温伫南投，敢若12度2，是讲大家更较关心的是明仔载跨年的气温。是要看烟火表演，那咧跨年暝天气安怎？雨区的话，主要会偏向在基隆北海岸跟东半部地区，然后在大台北的话，可能偶尔会有一些飘雨的情形，所以整体上来说，这一波水汽算是会比较偏少。为今日开始，北部上低温差不多是13到15度，不过中南部比较较温暖，高温可能会到26度左右，东部的温度早暗的温差嘛较大。气温会为跨年暝冷到元旦，若是要看2021年最后一摆日头落山，讲伫明仔载尾暗的5点25分，伫台南的七股。若要看明年元旦的曙光，上早是伫台东的兰树。在大台北以及东半部地区，可能看到曙光的机会是比较低一些。而在桃园以南，大致上会是以多云到晴为主，所以相对来说，看到曙光的机会是比较高的。想要看元旦的出日，就要看运气。除了天有不测风云，嘛要看交通的状况。高公局估计，为连假进前一天早起开始，国道5号路南港到头城路段就会塞车，愈换愈塞，会塞到半暝。年日出门，都要讲要注意交通状况，雨伞嘛要猛扎，做伙来迎接新年。